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富。今天我要跟这两位朋友在沙漠的无人区烧烤和露营。来，我们欢聚大漠。我们刚刚把我们烧烤的食材全部都已经买好了，这个就是我们今天晚上要吃的羊肉，还有羊腰子，还有我们这个饼。你羡不羡慕啊？羡慕啊。我们这里就来朴哥的朋友店里买新鲜的羊肉和饼，然后今天在沙漠就自己做自己烧烤。请问一共买了多少串羊肉串？100串。这个是什么？肥肉还是什么？这是羊尾巴。尾巴？那这个羊尾巴好吃吗？还是烤饼的时候要用的？这个就是这个油，对吧？对。好，谢谢。哇，好重。这是你的晚上吃的，你得自己提着。OK。现在我们就开车到沙漠那边去。赛威，这个舒服吗？你真的很漂亮啊！你知道我们两个人的搭配去沙漠像什么吗？你有没有看过一部连续剧《盗墓笔记》？里面就有两个人，胡八一跟王胖子。你们说，飘哥和我像不像这两个人？怎么样？这个沙漠里面够不够深入啊？哇，非常深入。这里还有水啊？对。等会我们就在这里做我们烧烤，然后在这里就露营。阿福啊，你会搭帐篷吗？不会啊。那怎么办？你帮我打吧。打帐篷要找什么地方啊？一定要平坦背风的地方。哇，我们的炉子来了。我真的很佩服他们，3分钟时间都不到，他们就可以把一个帐篷搭起来。沙漠就是一个很残忍的地方，白天的时候超级热，晚上就超级冷。但是我们准备了睡袋，超大的睡袋，还有两条狗也会给我们发暖。然后这两位朋友已经努力在帮我们准备我们的火，辛苦了啊！不辛苦。现在用的是手扣的，就手扣啊，这不能就手扣的货啊，烧烤叫手扣，对啊。对，你好好练普通话，再不要本地话。你们看我们飘哥专不专业啊？还有一个发动机，发电机，也电灯泡都带了，哎。我老婆现在舒舒服服的在酒店里面休息。我本来也不喜欢露营，但是如果我会错过今天这一天，我真的会非常有后悔。来敦煌的沙漠里面，你不在沙漠住一晚上，你会留下遗憾的。对啊，表哥，我的两位朋友能出来吗？等一会儿，我们都收拾好营地方再出来。表哥真的成功，把我从一个非常害怕狗变成一个热爱狗狗的一个人。这个语法有一点不对，但是我觉得你们能听懂我的意思。这个是朴哥睡的帐篷，这个是我的帐篷。我们这里真的是无人区，我老婆说她晚上还要跟我视频，但是没有信号，没有信号。老婆，我都 OK， 好了，你别担心。现在可以叫狗过来吗？等一会儿。什么时候呢？我们要把帐篷全部弄好呀，营地全部建设好呀。想死他们了。装备。表哥连室内都佩服你。那你以为了？哇塞，咱不光有桌子，这是啥？板凳，咱还有板凳了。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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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们来野外是来享受生活的，不是来吃苦受罪的。你自己都休息不好，你怎么在野外玩？说得非常对，所以我特别期待享受今天的羊肉串。表哥，我们什么时候可以吃东西了？我们马上就可以吃了。哇塞！你要吃吧？这是100串，腰子。
怎么了？我听到了，他刚刚说多喝点，多吃点腰子给阿福吃，为什么要这样说呢？我就不告诉你。现在最爽的一刻来了，我们要开始烧烤了。你们看这个飘哥多潇洒，这才叫生活嘛。这几天跟飘哥玩，我发现他真的什么都会，烤羊肉串、骑马、训狗、哄老婆。你有什么不会的东西吗？有，是吧？替我老婆生孩子。来，我们欢聚大漠，欢聚大漠啊！欢迎我福哥来大漠啊！谢谢。你家狗也觉得很香。猎豹，想吃吗？好了好了，来。哇，谢谢。我直接吃三个吧。怎么样，阿福？这是世界上最香的羊肉串，你们绝对没有吃过这么香的哦！而且我一个不喜欢吃肥肉的人，觉得东航的肥羊肉超级嫩，很好吃哦。怎么样，阿福？我带你体验了我们不一样的大漠吧？辛苦了，飘哥。你来这地方，我就让你要体验我们这地方的生活。我家在甘肃这个地方特别适合德国人生活，因为有肉有饼，香死了。烤羊排，哦，赞。大哥，你是不是烤腰子的专家？对，专业的。看着就不错。烤腰子要注意什么？小火吗？小火慢烤，不能快的。正常时间烤出来在20到半个小时左右。我还专门，你看这是弄了点猪羊油嘛，这就是野外生存嘛。外面拿个稍微找个铁的那个小瓶子，什么都是，把羊油放在里面，搁在火上慢慢烤，慢慢烤，它就把油全部烤出来了。兄弟们，你们要不？啊？准备要做好了。我这个动画啊怎么样？可以可以，打90分。打90分，少10分，让你少点骄傲，继续努力。这个腰子有一点焦焦的味道，就正正好，是吧？这样就没有腥味了。你自己觉得怎么样？还可以，就烧点油。在沙漠露营非常重要的一部分就是篝火。现在我从另外一个角度要给你们看一下我们这个篝火。阿福现在是不是觉得很温暖？非常温暖。现在几度啊？应该在0度左右。好嘞，喝水睡觉了。对，在位，我不是应该跟你一起睡吗？对啊，你们可以两个一起睡啊。但是你爸爸怕我会把你压死了，所以你还是跟你爸爸睡吧。那晚安。晚安。先睡了啊。哎呦喂，现在已经1:20了，看看我今天会不会被冻死了。在这个沙漠里，我现在就觉得蛮暖和。刚刚有那个篝火吗？我本来就不是一个很怕冷的人，我比较怕热，而且老飘他给我准备了一个毯子，还有一个睡袋，应该不会冷。我先睡了，我明天早上就跟你们说一下我这里睡得怎么样。晚安。Good morning aus der Wüste。我特别喜欢东方的一点是，这里的人都很不着急。我已经醒了大概1个小时，然后出来了。跟他们聊了天，但是他们还是没有出来，因为外面还蛮冷的。这才是真正的旅游，就不用着急，别在意我的样子啊。太阳已经出来了，现在外面还是挺冷的。哇，早上起来看到这个风景，我觉得很值得的。表哥，你的狗还在里面吗？他们怎么可以这么安静啊？他们本来就可以这样啊。睡这边，猎豹，你冷吗？在里面去遛狗了。让他们跑一跑。快，你睡得怎么样？啊？是不是想我了啊？是不是想跟我睡啊？哎呀，你真的是一个好狗。
真的晚上都没有听到你啊。早上起来晒晒太阳，就是特别舒服。然后遛遛狗，你们觉得我们这个晚上过得怎么样？我觉得特别有意思。如果我可以选一个五星级酒店，或者这个晚上，那我当然会再选一下，这样在帐篷里面，在沙漠里面过夜，是吧？啊？现在太阳出来了，温度也上来了，我们就去收拾我们的东西。记得如果你们在外面睡，把你们的垃圾和所有的东西就带出来，好好保护我们这片地，因为我希望它100年以后还是可以这么漂亮。欢迎你们在下面留个言跟我说一下，你们喜欢在这样的地方过夜，还是在五星级酒店过夜？我很期待。我走了，拜拜。你不能跑，你回来。哎，你们家福太怎么办？完了，阿福真的让我培养成了一个野人。阿福，我想问一下。今天的问题来自一个 B 站的粉丝，欢迎大家关注我的 B 站频道阿福 Thomas。8023冷小问，我在敦煌吃的店叫什么，在哪里？这个问题有很多人问了，那今天是我敦煌之旅最后一个视频，我就一起回答你们。老飘这个导游呢是有一点不靠谱，没有，我是非常感谢他，但是他说他去找的那些店都是靠他的记性，比如说我们吃大盘鸡的店，他地址不知道，名字也不知道，这家店就是在仰光附近，所以你们只能看着这个视频自己去找。但是我们吃的那个羊肉粉汤，还有羊排，还有那个干锅，还有那个羊肉粉皮汤，都是在敦煌七里镇的建安市场，都是当地人去的，所以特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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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推荐你们也去一下。8023冷小记得把你的地址私信给我，我要寄一份小的礼物给你。如果你们有什么问题，欢迎留言或者私信给我，说不定在下一期视频我就回答你的问题。爱你们，拜拜。